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3级考试。HSK 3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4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打，好吗？现在开始第1到5题。1、你在看什么呢？你不是说今年夏天想去北方玩吗？我在看去哪个城市好。1、你在看什么呢？你不是说今年夏天想去北方玩吗？我在看去哪个城市好。2、你愿意和我结婚吗？这是真的吗？太突然了，我愿意。2、你愿意和我结婚吗？这是真的吗？太突然了，我愿意。3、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，昨晚睡得晚，有点儿头疼。3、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，昨晚睡得晚，有点儿头疼。4、这些旧报纸你要搬哪儿去？要我帮忙吗？谢谢，不用了，我把它放桌子上就可以了。4、这些旧报纸你要搬哪儿去？要我帮忙吗？谢谢，不用了，我把它放桌子上就可以了。5、这条裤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有点儿短，而且颜色也不太好。再看看其他的吧。5、这条裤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有点儿短，而且颜色也不太好。再看看其他的吧。现在开始第6到10题。6、就站这儿吧，我给你照张相。我坐在草地上，怎么样？6、就站这儿吧，我给你照张相。我坐在草地上，怎么样？ 7、不要一边走一边看，对眼睛不好。好的，我上了飞机再看。7、不要一边走一边看，对眼睛不好。好的，我上了飞机再看。
8、你不是已经刷牙了吗？怎么又刷？我刚才又吃了一块蛋糕。8、你不是已经刷牙了吗？怎么又刷？我刚才又吃了一块蛋糕。9、老王，刚才说的那个问题能解决吗？我正在想办法，应该可以解决。9、老王，刚才说的那个问题能解决吗？我正在想办法，应该可以解决。10、准备好了吗？下面该你表演了。准备好了，我马上就来。10、准备好了吗？下面该你表演了。准备好了，我马上就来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今天我想早点儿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今天我想早点儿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北京的秋天不冷也不热，是一年中最好的季节。这时候去北京旅游的人是最多的。北京的冬天很安静。11、北京的秋天不冷也不热，是一年中最好的季节。这时候去北京旅游的人是最多的。北京的冬天很安静。12、你看，这个行李箱怎么样？多漂亮啊！而且还便宜，就买它吧。这个行李箱不贵。12、你看，这个行李箱怎么样？多漂亮啊！而且还便宜，就买它吧。这个行李箱不贵。13、虽然他的爸爸和妈妈都是有名的音乐老师，但他对音乐没什么兴趣。他想长大以后做个医生，帮助那些生病的人，给他们带去健康。他非常喜欢跳舞。13、
虽然他的爸爸和妈妈都是有名的音乐老师，但他对音乐没什么兴趣。他想长大以后做个医生，帮助那些生病的人，给他们带去健康。他非常喜欢跳舞。14. 我比我妹妹大3岁，但是她结婚早，所以她儿子比我女儿大一些，现在已经工作了。他妹妹也有孩子。14. 我比我妹妹大3岁，但是她结婚早，所以她儿子比我女儿大一些，现在已经工作了。他妹妹也有孩子。15. 不要在生气的时候做重要的决定，因为这时候做出的决定常常是错的。环境对人的影响很大。15. 不要在生气的时候做重要的决定，因为这时候做出的决定常常是错的。环境对人的影响很大。16. 这是上个周末爬山的照片，一共100多张。我洗出来10几张照的比较好的，你看看吧。这些照片是上周照的。16. 这是上个周末爬山的照片，一共100多张。我洗出来10几张照的比较好的，你看看吧。这些照片是上周照的。17. 今天是10月1号，妻子很早就起床了。她把房间打扫干净后，就一直忙着做饭。丈夫中午就要回来了，今天是丈夫的生日。妻子上午很忙。17. 今天是10月1号，妻子很早就起床了。她把房间打扫干净后，就一直忙着做饭。丈夫中午就要回来了，今天是丈夫的生日。妻子上午很忙。18. 有些人的机会特别多，这不奇怪，因为他们很努力，对工作非常认真。机会就是为这样的人准备的。努力的人机会多。18. 有些人的机会特别多，这不奇怪，因为他们很努力，对工作非常认真。机会就是为这样的人准备的。努力的人机会多。19. 你知道，我参加这次唱歌比赛，主要是想借这个机会锻炼一下自己。成绩怎么样，其实不重要。他希望拿第一。19. 你知道，我参加这次唱歌比赛，主要是想借这个机会
锻炼一下自己，成绩怎么样其实不重要。他希望拿第一。20，请您在这儿写一下您的电子信箱和电话。我们最晚星期五会给您写邮件或者打电话。今天是星期五。20，请您在这儿写一下您的电子信箱和电话。我们最晚星期五会给您写邮件或者打电话。今天是星期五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明天的历史考试要带铅笔吗？当然，做选择题要用铅笔。明天有什么考试？21，明天的历史考试要带铅笔吗？当然，做选择题要用铅笔。明天有什么考试？22，一会儿你离开的时候，别忘记关空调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男的希望女的怎么样？22，一会儿你离开的时候，别忘记关空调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男的希望女的怎么样？23，哥，你怎么不吃了？不好吃？不是，不是，我已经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。男的怎么了？23，哥，你怎么不吃了？不好吃？不是，不是，我已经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。男的怎么了？24，您好，请问哪位是孙经理？孙经理的办公室在607，在前面，右边那个。男的在找谁？24，您好，请问哪位是孙经理？孙经理的办公室在607，在前面，右边那个。男的在找谁？25，我爷爷去过世界上很多国家，你不相信？相信，我知道他的那些故事，你以前给我介绍过。根据对话，
可以知道什么？25，我爷爷去过世界上很多国家，你不相信？相信，我知道他的那些故事，你以前给我介绍过。根据对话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6，你不是要去银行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外面下雨了，你给我拿把雨伞吧。女的要去哪儿？26，你不是要去银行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外面下雨了，你给我拿把雨伞吧。女的要去哪儿？27，你去厨房，再拿2个盘子和1双筷子。好的，要不要碗呢？他们正在做什么？27，你去厨房，再拿2个盘子和1双筷子。好的，要不要碗呢？他们正在做什么？28，这几天我觉得腿好多了，谢谢您。很好，还是要注意休息，不要多运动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8，这几天我觉得腿好多了，谢谢您。很好，还是要注意休息，不要多运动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9，时间不早了，快去洗个澡，睡觉吧。再等一会儿，我看完这个节目就去洗。男的为什么不现在去洗澡？29，时间不早了，快去洗个澡，睡觉吧。再等一会儿，我看完这个节目就去洗。男的为什么不现在去洗澡？30，今天的会什么时候结束啊？再有10分钟吧，一般在10点以前能结束。你有什么事吗？关于会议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0，今天的会什么时候结束啊？再有10分钟吧，一般在10点以前能结束。你有什么事吗？关于会议，可以知道什么第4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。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儿吧，一起吃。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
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有可能。这条街我们走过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离宾馆越来越远了。别着急，我们问问别人。他们遇到什么问题了？31，我们是不是走错了？有可能。这条街我们走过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离宾馆越来越远了。别着急，我们问问别人。他们遇到什么问题了？32，你好，我去火车站。北京有好几个火车站，您要去哪个火车站？我看看，车票上写的是北京西站。好的，明白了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2，你好，我去火车站。北京有好几个火车站，您要去哪个火车站？我看看，车票上写的是北京西站。好的，明白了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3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是你的手机？对不起，是我的手机。黄先生，您先看看菜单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对不起，我马上回来。女的要去做什么？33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是你的手机？对不起，是我的手机。黄先生，您先看看菜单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对不起，我马上回来。女的要去做什么？34，是下午2点半吗？是2点半，学校南门见，别迟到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迟到的。还有，记得带上地图。他们几点见面？34，是下午2点半吗？是2点半，学校南门见，别迟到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迟到的。还有，记得带上地图。他们几点见面？35，别害怕，我的狗很听话。我不怕，它很可爱。谢谢。电梯来了，您先上。好，你们去几层？根据对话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5，别害怕，我的狗很听话。我不怕，它很可爱。谢谢。电梯来了，您先上。好，你们去几层？根据对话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6，天快黑了，
我们该回去了。好，你们是坐公共汽车来的？不是，我们骑自行车来的。那路上小心点儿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女的是怎么来的？36。天快黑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好，你们是坐公共汽车来的？不是，我们骑自行车来的。那路上小心点儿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女的是怎么来的？37。孩子怎么了？为什么哭啊？发烧了，从下午就有点发烧。开始我以为没关系。我们带孩子去医院检查检查吧。好，我给他多穿件衣服。孩子为什么哭？37。孩子怎么了？为什么哭啊？发烧了，从下午就有点发烧。开始我以为没关系。我们带孩子去医院检查检查吧。好，我给他多穿件衣服。孩子为什么哭？38。最近忙什么呢？好久没看见你了。我的一个朋友新开了一家公司，我现在在那儿上班，很好，公司在什么地方？就在机场附近，上下班很方便。关于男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8。最近忙什么呢？好久没看见你了。我的一个朋友新开了一家公司，我现在在那儿上班，很好，公司在什么地方？就在机场附近，上下班很方便。关于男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39。阿姨，我发现您变得越来越年轻了。真的吗？那我更要多锻炼身体了。您现在每天早上还跑步吗？是，天气好的时候，我都去跑。男的认为阿姨变得怎么样了？39。阿姨，我发现您变得越来越年轻了。真的吗？那我更要多锻炼身体了。您现在每天早上还跑步吗？是，天气好的时候，我都去跑。男的认为阿姨变得怎么样了？40。你又买葡萄了？怎么就买了这么点儿？冰箱里还有，你自己拿吧。没有啊，我只看到有苹果、香蕉。姐，就在香蕉旁边，看到没？他们是什么关系？40。你又买葡萄了？怎么就买了这么点儿？冰箱里还有，你自己拿吧。没有啊，我只看到有苹果、香蕉。姐，就在香蕉旁边，看到没？
他们是什么关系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